是小子，就是咱们养鸵鸟的是吧？像春天呢、夏天呢，咱喂它这个青草；到了这个秋冬季节呢，咱就喂它这个农作物秸秆粉碎的这个干的就行。然后呢，还有就是，咱们也会买这个花生秧草粉，就是在这个青作物还有这个农作物没有的时候，咱就喂这个花生秧草粉。但是呢，这个东西呢，你要堆放的时候是吧？就是怎么堆放，不要让它在那个潮湿的地方放，然后时间长了呢，它会把下边那一层吧，就会腐质变霉，就是发霉了，就是。那样喂的话对鸵鸟没有好处。然后我让大家看一下啊，咱们这个堆放的草粉。这儿就是咱们的一个仓库，这个精饲料也不多的。这就是咱们这个花生秧草粉，特别细，看到了吧？咱堆放的时候呢，要在地面上支上木板，不要直接放到地面上，知道吧？直接放到地面上，它这个最下边这一层这个草粉都会压成这块状，这样就是有利于它这个通风吧，就是比较干燥，是吧？这个草粉也不多的。今年这个粮食价格吧也是特别贵，它这个玉米价格一路上涨，所以说呢，这饲料呢价钱也是跟着上涨。然后明天卸饲料好像是还得往上涨。这个草粉呢，价格今年也是达到顶峰了，也是非常的贵。就是搞这个养殖的吧比较多，尤其上是这个养羊的，是吧？他就吃这个花生秧草粉，所以说呢，这个价格也不低。今年这好一点的草粉吧，就是大概就是1400，一吨。便宜一点的那就是那个叶儿粉，叶儿粉是什么呢？就是那个花生那个叶儿，比较多，就是那个杆儿吧，它那个花生秧那个秸秆呢比较少，那个好像是900多一吨吧，上车价格，然后拉到我们这儿是1000不到1100，也就是差个300来块钱吧，就是。像我们喂的，一般情况下都是喂这个花生秧杆粉，叶粉很少喂，那个就是营养没有这个杆粉营养高。像冬天这个鸵鸟饮水它就比较少了，拉这个粪便呢也是这个球状的，就跟这个羊粪是一样的。然后明天吧，我看有时间我就去拉一车那个白菜，给它掺着喂，这样就补充它的水分吧，就是有助于改变它这个肠道然后这个粪便呢就会正常的，就是大家要是养这个小鸵鸟的，是吧？也让它多吃点这个白菜、青菜，多放一点，就能缓解它这个粪便。今天咱们就先说这么多吧，感谢大家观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